服你了，真是服你了。你说小野狗，这他妈遇着小野狗了，哎呀！完了还追人家，完了还，那你寻思啥呢你啊？那小野狗你都干不过呀？这老大坨子一百来斤的，啊？哎，我是真服你了。第二天去追人家，闻人屁股，这回行了，这回让你闻吧，这回啊，这回闻吧，这回。哦，你这嘴巴也大，你回回受伤就是嘴巴子，回回受伤嘴巴子，你说你，哎，我服你了，真的。你赶紧把你这大嘴巴子嘎掉吧，要不省着让人老咬你。你这让个小劲巴给咬了，你这什么玩意儿嘛？你说你。掏你回手掏你直接就，我真服了，完犊子玩意儿你是。这你别笑。